是蕊希，花蕊的蕊，希望的希。今天你还好吗？不管你在哪儿，也无论你今天经历了什么，我的声音都会一直陪着你。听完今天的故事，祝你晚安，做个好梦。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发现，其实你的很多朋友已经从朋友圈里面消失了。以前打开朋友圈，随时能看到有人吐槽男朋友，有人晒宠物，能看到别人随手拍下的日落美景，也能刷到别人晚饭时的美味佳肴。但当我们年纪大了之后，就会发现从前那些爱发朋友圈的人很多都消失了，取而代之的不是烦人的微商广告，就是遍地都是的推广链接。前段时间我在逛菜市场的时候，没想到碰到了之前的老同学，我们俩有七八年时间没见，他除了变成短发之外，看起来还是老样子。只是聊过几句之后，我才知道原来他已经是一个两岁孩子的妈妈了。而在我的印象当中，他一直是一个有一点风吹草动就会在朋友圈里发出来的人。但这几年我很少在朋友圈里看到他的影子，更找不到他已经结婚生子的迹象。仔细想想，不只是他，还有我自己，好像自从工作以后就几乎不在朋友圈里发什么。因为自从工作之后，好友列表一下子从100来人逐渐膨胀到1000000人，里面有客户、供应商、没有任何联系的前同事，甚至是仅有一面之缘的快递小哥或者健身房的推销员。最开始我们刷朋友圈只是想要看到朋友们的生活，而现在微信加的人越来越多，朋友却不剩几个。我记得刚毕业的时候，曾经因为在公交车上和人发生摩擦，在朋友圈里抱怨，没想到就因为那条朋友圈被当时公司的一位领导评论说不稳重，他还特地找我谈话，说这样负能量的朋友圈客户看见了会觉得我们不专业。事实也确实如此，从学生到职场人的转变不只需要现实生活的转变，朋友圈也一样。所以从那儿之后，我都会设置分组，以至于每次分享生活的时候都会有一种胆战心惊的感觉，我仔细检查分组是否正确，生怕漏掉不该看的人。这样偷偷摸摸的日子过了一阵之后，我就累了，所以能不发就不发，能规避就规避。于是我渐渐丧失了想要分享的欲望。知乎上有一个话题说，为什么现在的年轻人不爱发朋友圈了？有一个高赞回答说，因为想发的朋友圈我已经用私信的方式发给了我在乎的人。因为对于那些不关心你的人来说，你自以为的珍贵情绪只不过是他人眼里的平淡无奇。其实朋友圈只是一个展示的窗口，它不是我们生活的全部。不发并不意味着我们没有在认真生活，我只是不想在吃饭的时候不能直接品尝到第一口饭菜的美味，而是要等拍完照发完朋友圈才动筷子。也不想看到一个景色只顾着拍照 P 图而忘记真正的欣赏它。当我把更多的精力放在真实的生活里，我才发现生活会变得更加充实。作家松浦弥太郎说，只要日子过得新鲜有趣，人就会有仔细过生活的动力。所以那些逐渐退出朋友圈的人并不是没有了自己的生活，他们只是在现实生活里更加认真地活着，在真实的生活中真正活出了自己的那方天地。